配先生回来，我说我进去，把你坐到这里，我和你摆一下，我请你吃饭，少就说我进车间了，要催我。大巴车停靠在高速服务区，乘客上厕所回来后，司机竟不给开门，甚至扬言要殴打乘客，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呢？镜头前这位无比愤怒的是乘客张先生。张先生表示，就在半个小时前，大客车在服务区停下了，于是自己就去上了个厕所，没想到回来之后，司机死活不给开门，这让张先生无法理解。既然车都停在服务区了，司机有什么理由不让自己去上厕所？对此，司机师傅却不这么认为。因为原来出现这种情况，我们就是没通知没通知去上卫生间的时候，他们有实质上有时候开着就走，没注意就把人掉下来了。司机师傅表示，在这个服务区停车就是想加个油，但看到油价太高就放弃了。可没想到这个张先生连招呼都不打，就直接冲下了车，并且每个服务区停一下，他都要上厕所抽烟，这让司机师傅气愤不已。每个服务区停一下，他都要上厕所抽烟，上厕所抽烟。我觉得大家统一上厕所，我们就会点人。但是这个上厕所他憋不住啊，你抽烟可以，叫他下一站抽可以，但是上厕所怎么憋的？司机师傅表示，为了防止服务区落人，他们会统一安排上厕所，这样方便管理。可张先生并不这么认为，人都有3级，谁能控制得了3级啊？我动不动上车，我好久喊你停我车，上我厕所。你停我车，我不能上厕所是不是？我问你，可以啊，现在就不要上我去。好了，不管哪个来，今天整不好，我认不得别吧。大巴车停靠在服务区，却不让乘客上厕所，憋不住的张先生直接冲出了大巴车。没想到上完厕所后，却遭到了驾驶员的威胁和辱骂，并将其关在车外不让上车。气不过的张先生当场报了警，随后警察赶到了现场。可没想到驾驶员却表现得十分委屈，他表示自己也是为了方便管理才不让乘客上厕所的，可这位乘客不顾阻拦执意要去。对此张先生也气愤地表示，当时自己实在是忍不住了，可司机却无视自己的感受，人都有3级，自己迫不得已才冲了出去。可令张先生更气不过的是，自己回来以后，司机不仅态度嚣张，甚至辱骂威胁自己，还扬言要殴打自己。张先生认为自己生命受到了威胁，所以我觉得现在我这个车，我觉得生命受到威胁哦。我现在我受到威胁哦。交警见张先生情绪如此激动，当即对其进行了耐心的劝解。本以为事情就要告一段落，可接下来张先生的一句话让在场人员大吃一惊。第二个属于我投诉对他们没得正规车票赶车，现在你们可以再向报告没得正规车票，我怀疑是违法车辆，所以我现在报警投诉。大巴车停靠在服务区，却不让乘客上厕所，憋不住的张先生直接冲出了大巴车。可回来之后，却遭到了驾驶员的辱骂和威胁，并拒绝给张先生开门。气不过的张先生当场报了警，并向警方报出了另一个隐情。客车司机当场面如死灰。张先生表示，自己是在前夕买的车票，打算前往浙江，可中途却被转运了好几次，最后才被安排上了这辆车。他这一路上在哪些地方停过？这个地方到了，在包头，在贵阳医院，到时候可以接人。线路牌，线路牌没钱。听完张先生的表述，交警当即让驾驶员出示线路牌，可没想到的是，驾驶员竟以没开为由，试图蒙混过关。面对交警的询问，驾驶员之前嚣张的气焰全无。随后交警对乘客的票据进行了核查，发现了问题所在。这辆大巴车的目的地是宁波，而这些乘客的目的地却各不相同。于是交警当即上报了运管部门。经过核查，发现这辆客车居然没有任何运营手续，也就是所谓的黑车。随后车辆也被运营部门暂扣了下来，而车上的乘客也被转移到了附近的汽车站。最后经过相关部门的督促，所有的车费也一一退还给了乘客。在此也提醒大家，一定要乘坐正规的车辆，如果遇到黑车，要第一时间向有关部门进行检举。对于这起事件，大家有何看法？欢迎评论区留言讨论。